法国传奇作家圣修伯里的经典作品《小王子》以不同的形式在世界各地上演。国内有一位七年级的创作者，他结合自己戏剧跟 3D 动画的专业，让真人演员跟动画演员一起在舞台上演出，带领观众在剧场里跟小王子一起展开星球的旅行，重新阅读这本经典作品。真正重要的东西用眼睛是看不见的，人类早就忘记了这件事情，你千万不能忘记哦。你要永远对驯养的对象负责，你对你的玫瑰花有责任。这是《小王子》中经典的台词。Animate 立体书剧场透过结合立体书、动画、歌舞以及真人演员的形式，把这部经典作品搬上舞台，创造出不同的表演风貌。到底有多久没有去翻开实体书了？藉由这个东西，我翻开的是一本实体的立体书，上面加了科技的 3D 动画，这两个结合在一起之后，想要带给大家另外一种新的领域、新的视野。导演吴伟原本主修戏剧，后来跨领域学了 3D 动画，他想要结合两项专长，于是想起了高中时读过让他印象深刻的《小王子》，来作为他的第一个呈现作品。我觉得圣修伯里带给我的感受是说，小王子其实就是我们内心最纯真的那一面，就是我们内心中的小孩嘛。那个小孩子就是最原本、最 pure， 就是最纯粹的我。剧场版的《小王子》忠于原著文字，为了让大小朋友都能理解，吴伟说动画是全年龄都会看的艺术形式，所以把狐狸、玫瑰花等角色以活泼的动画方式呈现。而为了顾及真人演员以及现场观众的互动，他也把动画部分剪短，自己控制播放速度，让演员可以有更多的发挥空间。毕竟我是一朵花嘛，那如果有虫，我会和他当朋友。因为你就要离开了，而且我老师他可以保护我，可是不要再犹豫了。 Animate 立体书剧场让观众在剧场内跟着小王子的旅程一起体验不同的艺术形式。